喝威士忌不加冰，喝啤酒也不加冰，但是我的演唱会要加冰，欢迎卢广仲。曾经在我夜，大家好，我是卢广仲。好了，你加上500啊。我管了半天。谢霆锋的女朋友王菲。红酒杯，嘴唇上打的鲜血，那不寻常的美，难释然的罪，谁忠心的跟随？充其量打的侍卫，脚下踩着玫瑰，会请一个吻当安慰。可怜，像春冬的一别，叫人们怎么沉眠？不知名的香水，痴心的鬼魅。让多少心肠破碎，弯刀一样的美，捍卫你的秘密花园。夜太美，尽管再危险，总有人陪着天光熬着夜。爱太美，尽管再危险，愿赔上了一切，操之千年的泪。痛太美，尽管再卑微，也想尝粉身碎骨的滋味。大家好，我喝可乐不加冰，喝威士忌不加冰，喝啤酒也不加冰，但是我的演唱会要加冰，欢迎卢广仲。曾经在我夜，大家好，我是卢广仲。广仲，想不到你这么快就结束了。对，哎，进来，今天很高兴来你的演唱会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就是我们竟然可以从素人歌手有一天也变成了流行天王，你以前曾经有想过吗？我曾经 rock。 Oh yeah。 哎，对了，靖南，今天在这个演唱会现场啊，不然就跟大家介绍一下怎么样算是一首好歌。Yeah， 其实一首好歌呢，就是一个很好的歌曲，配上一个很好看的剧，像是我演的《花甲男孩转大人》里面的主题曲就是我唱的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我的歌曲让整部戏点石成金，曾经 rock。 Oh yeah。 总而言之呢，希望我们未来都可以交出，就是在花语乐坛都可以交出很漂亮的成绩。对，成绩 rock。 这是我的演唱会。对不起，能不能让我说话？你讲，对不起。我的梦想就是将更多的音乐元素引进。rock， 这不能唱。你是不是有点觉得神秘啊神秘？哦耶，我家的我家，最后带来全台湾最 rock 的歌曲《流浪到淡水》。等，为什么《流浪到淡水》是最 rock 的歌曲？你听我唱你就知道。哦，真的吗？
有像，有用生命在表演，哇，两个人真的是毛起来表演。这舞台哦，你要拥有他，除非他先拥有你，对不对？这舞台看你们两位在这边呢，我们都不忍心打乱那个节奏，对，打乱就没了。谢谢，看你们的表演，都已经够乱了，我们。对，谢谢大家的引颈期盼啊！对对对，引颈，这比赛来了，听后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他们两个很好啊。真的吗？笑容有点僵啊，因为我笑快要不行了。笑好，哎呦，这哎，这啊，就这节奏很新呢，节奏很好啊，很。因为两个都是神话一哥啦，就是比较这种。没有啊，其实萧敬腾话蛮多的。那是后来，现在。那是后来，现在吗？我是模仿早期的，人总要。可是你比较有蜕变，比较像后期耶。啊，像什么？比较像后期。后期。好了，你比较像500啊。说你 OK 啦，而且还是觉得，但是我觉得还不错，还不错，哎，谢谢。看他看得出来非常认真，对，而且其实前面那首唱得很好，哎，对，王菲真的还不错，真的，这个灯辉啊，以前也是完很励志，很励志。然后就说这有家庭以后，然后非常努力，然后这孩子现在三个嘛，对，对，也不容易。对不对？接下来要挑战下，要挑战第四个，有机会的话，对啊，对啊，嗯，没有，他要挑战琪琪，是下战帖了，哎，这继续嘛，是不是？然后成绩越来越棒，感动，谢谢感动，谢谢。哦，来，我们一起来举牌了，三、二、一，请举牌。哎呦，哦，二、三、四，哦，还少了五票，还可以接受吗？可以，可以，非常好了。刚刚是三，之前是只会有五个人举圈的。代表努力就是有人看到了嘛，慢慢来，所以要挂上大明星，恭喜恭喜恭喜，过关了，过关了，过关了，你们两个互相互别互别，都是大明星，互别苗头，来来互别互别，来，你不要把人家那个头发弄掉，对不起，我不应该别和，我别错。下去下面装箱。